DragonBones Pro 为大家提供了非常方便的操作工具。在骨架装配模式当中，我们默认会启动我们的选择工具。在选择工具下，我们可以针对我们的骨骼或者我们的图片进行移动操作，或者缩放操作，亦或是旋转操作。当我们需要移动我们的舞台位置，我们可以使用拖动工具。在舞台的右上角点击拖动工具之后，我们可以直接拖拽我们的舞台，将舞台放置于我们合适编辑的位置。那么第三个就是我们创建骨骼的工具，在前几节当中我们已经使用过相关工具。那么当我们在选择工具的状态下，如果想快速的切换到拖动工具，我们可以直接使用键盘的快捷键，按住空格键，我们可以直接拖拽我们的舞台。不仅如此，在舞台的左下角，我们也提供了方便的控制器。控制器可以针对我们的骨骼以及我们的图片进行控制。当我们想取消可见的时候，我们可以针对当前舞台的骨骼取消可见，或者针对当前舞台当中的图片取消可见。此时我们可以看到，取消可见之后，我们所选中的内容已经无法在舞台当中进行预览。同时我们可以选择是否被控制。例如，当我们想操作一些图片的时候，不想进行误操作，那么我们可以选择取消图片选择。取消当前选项之后，我们在舞台当中只可操作我们的骨骼，而无法针对我们的图片进行操作。例如，我们选中其中一个 slot 文件当中的图片，选中之后，我们无法对其进行移动操作，只可以对当前所选中的骨骼进行拖拽、旋转或者缩放操作。不仅如此，我们还可以对骨骼或者图片进行继承控制。那么这里我们先将图片可见隐藏。在当前的骨架系统当中，我们可以选择骨骼继承。所谓骨骼继承，我们可以选中我们的名称为 body 的骨骼，然后进行拖拽操作。此时我们会发现，当我们拖拽名称为 body 这个骨骼的时候，所有的子骨骼跟随操作。如果我们将继承控制取消勾选的话，我们再次拖动当前的 body 骨骼，那么它的子骨骼并不跟随移动，这就是我们的继承操作。